今日要去嘉义的，因为阮要去看一个日环食，就是维牛徛伫个地球甲日头的中间。安尼你知影？明仔载才看啦，即马先坐高铁。嗯。什么恁的挂台语？耶，已经到嘉义咯！这个就是嘉义的单行道，车是唔通入来的哦。台北无这个，刷落来就是要食位暗顿哈，要去夜市啊，文化路有一个夜市哦，足长的，去食就对啦。我已经到了，足努力嘞。本来是要先食这个有名的路边摊，真真，但是实在是受这人啊。所以决定先去试试，啉饮料。我要排队去啉洛梨的牛奶。好，好啉的。哦，足够足够就对啊。阿伯，洛梨的代意是啥物？小白。阿伯本话，阿伯卡多。阿伯卡多。阿伯卡多。英文。阿伯卡多。落来。哎呀，你看。但那有旁边 A B 足够就对了，好哩咩？介绍下大家。这个是在地朋友介绍的安我豆花。豆花、豆奶、豆花，这个是土豆汤。家里的朋友跟我讲，豆花是无咧加汤做的，好无？看下面是豆奶汤，30块尔一碗。虽然讲特别是这个豆奶。但是你的豆花是这种刷的，你不是那种骨溜的那种，你是绵绵的那种土豆汤。哇，有一点啊甜的，这个汤加较济，嘛袂歹，这个。今摆搁转来真真打，游玩是足济人诶，所以阮决定外带，大家讲，你一定爱点这个煎沙白鱼。到底想怎样啊？因为伊放伫内底油油的嘛。好啊，我骨头。啊，动一下，动一下。白炒脆的，我介意的。煎的就是较好食，较白炒脆。我弄来炒脆。脆的较炒脆，所以爱放姜嘛，但是煎唔免。好食啊，煎甲嘟嘟啊好。哇，你们食伊上有名的海参糜。海山外内底有姜丝、笋丝、香菇、沙白鱼、虾啊、蛤蟆、蚵啊、飞机，足齐差就对啊。哦，这个就是海山的鲜甜的味，食起来敢那健康的感觉，然后料足济就对啊。但是有一个缺点就是即马足热，那人食鲜糜就是足刺激的。OK， 这个是蚵仔煎，感觉。你的酒较甜，但是其他就无啥特别啦。OK， 再看后一集《追日环食之旅》。